大家好，我是小东。2023年的6月27号，我这儿一个好哥哥，完了网友啊，人家从国外回来，完了来看看我，哎呀，就让给我唱歌，我好开心。完了，我好好的，我要听下面，哎，开始了。江南路，又到湘江去看一看东方之珠。我的爱人，你的风采是否浪漫的让夜色深深，灯火闪亮，东方之珠，长夜未眠，数着沧海桑田变幻的诺言，让海风吹拂了五千年。这老哥啊，第一首，来我们的第二首。双肩的痛苦
见你，我也看不见路，我的心也被你攥住。你问我还在想什么，需要让你去活动，我们感觉爱你不是铁，却像铁一样一样强。天使你用一块红布入我双眼里，蒙住了天的问我看见了什么，说看见幸福。谢谢谢谢，牛逼牛逼老哥，哎，我先录完啊，录完三二一，哎。